今天咱们偷摸来一集成王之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奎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获得响鬼的力量。看这个盒子，非常的新，八角尖尖。这一开始我听我三姨夫说了，响鬼一开始并不是假面骑士，只是后来把它归到了假面骑士里，所以它不用腰带变身，用阴叉子。还是老规矩，包装的正面呢还是假面骑士狮王响鬼装甲形态。转到后面可以看到这个装甲的完整上半身，这个肩甲的设计就很帅气了，这不比大 U 盘打手机强了。那么好，也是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打开包装来看一下表盘的本体。这盒子保存的是真好啊，有点舍不得拆。哎呀！还是那股熟悉的味道，一股子中古电味儿。一般呢，一闻到这种味道就是没电池。你看是吧？这个响鬼表盘拿出来这么一看，哇，这个颜色还是挺惊艳的。听说呀，在奎奎楼下卖电池的都已经开上奔驰了，而我这生活条件啊，却一天不如一天。意外，它是集所有骑士力量于一身，超越时空，通晓过去未来的假面骑士狮王。此刻，他又继承了一位骑士的力量，变身成为假面骑士狮王 Hibiki 装甲形态。就还差最后一枚表盘了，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